观众朋友好，欢迎您收看《中国新闻》。12月13号，一架中国海监飞机进入了日中两国都提出主权要求的钓鱼岛空域，日本战机紧急升空拦截。日本官房长官藤村修通报说，当地时间上午11点，中国飞机进入了尖阁群岛空域，日本航空自卫队紧急出动8架 F-15 战机拦截。日本防卫省表示，这是自从1958年日本军队开始监控领空以来，中方飞机首次在相关的空域出现。12月13号是南京大屠杀的纪念日，与中国飞机进入钓鱼岛上空几乎同一时刻，中国南京开始了纪念南京大屠杀75周年的活动。据英国广播公司 BBC 中文网报道，时事评论员黄中清认为，中国飞机选择南京大屠杀纪念日进入钓鱼岛领空，显示中共的战略思路在18大之后有一个大的转变。他说，习近平的一系列讲话都表达出中国再也不能像以前一样对与周边国家的领土争议采取搁置争议共同开发的立场。中国发展到现在到达了一个转折点，所以整个战略出现了变化。不过黄中清也表示，目前爆发战争的可能性还不大，中共还没有不惜一战的准备。12月12号深夜，上海同济大学外国留学生在线申请系统网页上赫然出现了反共标语。据反共黑客网显示，这是反共黑客的又一次网络攻击。中共18大后，反共黑客频繁攻克中共的网站，分别在被攻破的网站上挂出“消灭共匪，还我河山”、“庆祝九平共产党发表8周年”、“暴政必亡，共匪必灭”等标语。反共黑客是一个自称匿名者的国际黑客组织，今年4月，他攻击了中共几个地方政府的网站，使这些网站的首页面目全非，还有用中英文号召起义反抗专制，号召中国人民为自由而战，并警告中共政府说，今天你的网站被黑，明天你的邪恶政权就会垮台。据统计，到目前为止，大陆网站上出现了反共标语有70多次，被攻破的网站包括中共政法委、党校、环保局、司法局、老干部局、国土局等各级中共政府的网站。据自由亚洲电台报道，江苏省南通市拆迁户钱琴起诉市政府违法强拆一案，原定12月11号在如皋法院开庭，由于数千当地拆迁受害者和维权人士涌向法院要求旁听，结果法官竟突然宣布终止庭审，不敢开庭。报道引述钱琴的话说，起初法官批准30人旁听，但旁听席上早已坐满27人，都是市和镇政府的人员，只剩下3个空位给前来旁听的老百姓。众多的民众在法院外一度鼓噪抗议法院故意阻挠老百姓旁听。好，观众朋友，稍后我们一起来关注今天的时事新闻。